开 PDF 档。知止而后有定，定而后能静。打开资料夹，选 PDF 档。PDF 档，古文观止，按开启档案，1000多页。荧幕录影，1000多页，等一下，开启会比较慢，正在载入，已处理内容，请稍后。免费的有广告啊，不想有广告要购买，要升级购买，付费，可用就用吧，择其善则从之。这内容很长，1000多页，所以载入比较久。还可以编辑文字，按右上角3个点进去。古文观止目录。这个麻烦。目录。郑伯克断于燕时却见宠中欲其桓公伐除子产不毁相效曹刿论战。公知其见驾到子于论战，烛之武退秦师勾践灭吴。少公见厉王米棒赵宣子论比与党吴子使扎来聘于师晋师灭夏阳晋献文子是成苛正猛于虎。苏秦以连横说秦范雎说秦王。邹忌奉齐王纳谏冯宣克孟尝君处龙说赵太后乐意报燕王书逍遥游。庖丁解牛。秋水节选劝学节选谏逐客书。会稽刻石狱中上梁王书过秦论。上治安策节选论贵素书。尚书见列。项羽本纪节选周亚夫君细柳。廉颇蔺相如列传屈原列传。滑稽列传节选太史公自序节选报任安书。答苏武书报孙惠宗书苏武传。霍光传节选论圣孝章书。登楼赋让县自明本志令前出师表，后出师表落神赋。与山巨源绝交书陈情表。兰亭集序归去来兮辞桃花源记五柳先生传。班超传节选狱中与诸生直书吴承赋。登大雷案与妹书别赋。北山遗文答谢中书书与陈伯之书与宋元思书三峡。哀江南赋序见太宗时思书。代理敬业传习天下文滕王阁序。与韩荆州书。春夜宴从地陶李元叙调古战场文。右西记。元道。元悔。杂说。四诗说。进学解汇变。宋孟东野序。宋理院归盘古序宋董少南序。张忠诚传后续蓝田县城听毕记记12郎文。记鳄鱼文。刘子厚墓志名陋室名。伯父仇一同叶封地便断太尉议事状捕蛇者说。种树郭橐驼传曾王孙文。三界并序于西诗序。姑母谈溪小丘记至小丘溪小石潭记小石成山记。阿房宫赋书包成义必英雄之言待漏院记黄冈竹楼记岳阳楼记朋党论。是密演诗集序梅圣于诗集序五代史灵官传序相州昼锦堂记醉翁亭记。秋生赋。与高思荐书元州州学记辩兼论。新述。张益州画像记爱莲说。记欧阳舍人书墨池记。建院题名记读孟尝君传。同学一首别子故游包禅山记。商仲永。达司马建议书。不知赋使听毕题名记留侯论。
贾谊论习与亭记超然台记石中山记方山子传日欲说。答谢民诗书。潮州韩文公庙碑前赤壁赋。后赤壁赋。上书密韩太尉书六国论。黄州快哉亭记书洛阳明园记后金石录后续。指南录后续登西台痛哭记宋秦中诸人引宋河太虚北游叙大龙丘记。岳江楼记。宋东阳马生序。大言又名尊卢沙卖干者言。司马记主论博书博基者是乐屋。吴氏。黎述说一戒。李复预言。基山书院尊经阁记忆吕文。宋宗伯桥白岩序说秦。沧浪亭记向集宣志韩花葬志。达毛路门知县二任光禄竹溪记朱碧谈诗序。青霞先生文集序叶子素诗序。豁然堂记报留一诏书。蔺相如完璧归赵论又与焦若侯。赞刘协。牡丹亭记题词可楼记。徐文长传虎丘。晚花溪记。游黄山日记后河州记。陶安梦忆叙西湖7月半柳麻子说书五人墓碑记狱中上母书张南园传。九牛罢官底细记元君。廉耻。与有人论门人书。鬼未去金陵日与阮光禄书里机传。吴卢记。大铁锥传传世楼记江天一传口记。盐牒史传。书左中义公义士狱中杂记。游万柳堂记梅花岭记记妹文。书鲁亮柴。万思同先生传登泰山记。元随元君墓志明哀言传闻。出关羽毕侍郎兼游庐山记。谢南刚小传。闲情记趣节选记彭民事。有小盘古记并没管记。宋钦差大臣侯关林公序关巴黎游画记。记超山梅花湖之鱼。邹容传。冯婉珍圣殷人于谢庄少年中国说。郑伯克段于焉。初郑武公取于申日武江。生庄公即共熟断。庄公戊生今将氏故名曰戊生遂恶之。爱共熟断欲立之即请于武公公弗许。及庄公即位为之请至。公曰至言义也国属死焉伦义为命。请经使居之谓之京城大书。季仲曰都成过百治国之害也。先王之治大都不过参国之一众5之一小9之一。今经不度非治也君将不堪。公曰将氏欲之焉辟害。对曰将氏何厌之有。不如早为之所无使滋蔓。蔓难图也。蔓草犹不可除况君之宠弟乎。公曰多行不义必自毙。21子孤待之。双引号。继而大叔命西比北比2于己22。公与吕曰23国不堪2君将若之何24。问号。欲与大叔臣请示之若弗与则请除之无生民心。公曰无庸。25将自及。大叔又收2以为己意至于廪言26。子封曰可以。后将得众。公曰不义不逆。27后将崩。双引号。大叔玩具28善甲兵具足成。29将袭政。夫人将起之。30公闻其其曰可以。命子封率车200乘以伐京。31京叛大叔段人于焉。公伐诛焉。5月辛丑32大叔出奔贡。遂至将士于城郢。34而是之日不及黄泉不相见也。35继而悔之。颍考孰为鄞谷封人。36闻之有献于公。公赐之食舍肉。37公问之对曰小人有母皆尝君之息。38请以遗之。39
公曰：儿有母仪，依我独无。40。尹考叔曰：敢问何谓也？公与之故，且告之悔。对曰：君何患焉？若缺地即全。41。遂而相见。42。其谁曰不然？公从之。公入而复。43。大岁之中，其乐也融融。44。将出而复。大岁之外，其乐也谢谢。45。遂为母子如初。君子曰。46。尹考叔，纯孝也。爱其母，师及庄公。47。诗曰：上句点孝子不愧，永息尔泪。48。其事之谓乎？双引号。注释：一、初，当初，从前。故事开头时用语。2. 郑武公，春秋时诸侯国郑国，在今河南新郑，国君，姓姬，名觉图，武为谥号。申，诸侯国名，在今河南南阳，姜姓。3. 武姜，武是郑武公谥号，姜是娘家姓。4. 庄公，即郑庄公。共，歌，叔段，共是国名，叔为兄弟排行居后，段是名。5. 生，逆生，倒生，极难产。6. 恶，不喜欢。7. 疾，坎，多次屡次。8. 至，郑国一名，在今河南荥阳县虎牢关。9. 延邑，险要地城邑。10. 国，古，蜀，东国国君。11. 佗，同，他。为命，为命是从，地省略。12. 荆，郑国一名，在今河南荥阳县东南。13. 季，祠，仲，郑国大夫，字族。14. 制，古时建筑计量单位，长3丈，高1丈。15. 参，同，三。国，国都。16. 堪，经受得起。17. 焉，哪里？辟，同，毕。18. 何晏之有，有何晏？晏，满族。19. 所，安置，处理。20. 图，克，制。21. 避，扑倒，倒下去。22. 比，边境上得意。2与己，同时属于庄公和自己。23. 公子吕，郑国大夫，字子封。24. 若之何，对他怎么办？25. 雍，用。26. 李严，郑国一名，在今河南延津北。27. 逆，亲近。28. 完，修缮。具，积聚。29. 善，修整。甲，铠甲。兵，武器。具，备齐。卒，步兵。乘，械，兵车。30. 夫人，指武姜。启之，为他打开城门。31. 帅，律领。乘，一车4马为一乘。车一乘配甲士3人，不足72人。32. 燕，郑国一名，在临境内。33. 5月辛丑，5月23日。古人忌日用天干和地支搭配。34. 城引西北。35. 黄泉，黄土下的泉水，这里指墓穴。36. 尹考叔，郑国大夫。尹谷，郑国一名，在今河南登封西南。封人，管理边界的官。37. 舍肉，把肉放在旁边不吃。38. 稀，调和5味做成的带汁的肉。39. 仪，为，赠送。41. 语气助词，没有实意。41. 缺，铜，掘，挖。42. 隧，地道，这里的意思是挖隧道。43. 赋，指作诗。44. 融融，快乐自得的样子。45. 谢谢，快乐舒畅的样子。46. 君子，作者地托。左传，作者常用这种方式发表评论。47. 诗，言及，扩展。48. 这2句诗出自《诗大雅记罪》。馈，穷尽。习，同，赐，给予。译文：当初郑武公娶了申国国君的女儿为妻，叫做武姜，生下了庄公和公叔段。庄公脚在前倒生下来，使姜氏受了惊吓，所以取名叫上句点生。武姜因此讨厌庄公。武姜欲爱公叔段，想立他为太子，多次向武公请求，武公都没有答应。
等到庄公当上了郑国国君，武姜为共续段请求把治作为他的封邑。庄又说，治是个险要的诚意，从前国叔就死在那里，如果要别的地方，我都答应。武姜又为共叔段请求京邑，庄公就寄共叔段住在那里，称他为京城太叔。季仲说，都城超过了300丈，就会成为国家的祸害。按先王的规定，大的都城面积不能超过国都的1/3，中等的不超过1/5，小的不超过1/9。现在京邑的大小不合法度，违反了先王的制度，这回使您受捕了。庄公回答说，姜氏要这么做，我怎能避开这祸害呢？季仲说道，姜氏有什么可满足呢？不如早些处置共叔段，不让他的势力蔓延。如果蔓延开来，就难对付了。蔓延开的野草都除不掉，更何况是您媳妇受宠的兄弟呢？庄公说，上句点干多了不仁义的事情，必定会自取灭亡，您暂且等着看吧。双引号。不久之后，太叔命令西边和北边的边邑也同时归他管辖。公子吕说，上句点一个国家不能容纳2个君王，您打算怎么办？如果您想把国家交给大叔，就请允许我去侍奉他；如果不给，就请臣调他，不要使百姓产生二心。庄公说，用不着，他会自食其果。太叔又把双方共管的边邑收归自己，一直把邑地扩大到了廪延。公子吕说，可以动手了。他占多了地方，就会得到百姓拥护。庄公说，做事不仁义，就不会有人亲近，地方再大也会崩溃。双引号。太叔修造城地，聚集百姓，修整铠甲和武器，准备好了步兵和战车，将要偷袭郑国国都。武姜打算为他打开城门做内应。庄公得知了太叔偷袭的日期，说上句点可以动手了。于是他命令公子吕律领200辆战车去攻打京邑。京邑百姓背叛了共叔段，共叔段逃到了燕地，庄公又攻打燕。5月23日，共叔段逃奔去了共国。于是庄公把武姜安置到城尹，并向他发誓说，不到地下黄泉，谁远不再见面。事后他又后悔这么说。考叔当时是营谷管理疆界的官员，他听说了这件事，就送了些礼物给庄公。庄公请他吃饭，他却把肉放在一旁不吃。庄公问他为什么，尹考叔回答说，我家中有母亲，我的饭食他都吃过，就是从未吃过君王的肉羹，后允许我拿去送给他。庄公说，你有母亲可以送东西给他，唯独我没有。尹考叔说，我冒昧问一下，这话是什么意思？庄公把事情的缘由告诉了他，并说自己很后悔。尹考叔说，君王何必担忧呢？如果掘地建水，打成地道去见面，谁能说这不是黄泉相见？庄公听从了向考叔的话，照着做了。庄公进入地道，赋诗说，上句点隧道当中，心中快乐融合。武姜走出隧道，赋诗说，上句点隧道之外，心中快乐舒畅。于是母鱼关系又与从前一样了。君子说，尹考叔真是个孝子，爱自己的母亲，还扩大影响了郑庄公。师大雅记罪，说上句点孝子德行无穷，各永久能分给同类。大概说的就是这样的事吧。双引号。读解。这是一个流传甚广、十分典型的兄弟相争的故事。人们常用亲如兄弟来形容亲情的深厚，也用亲兄弟明算账来说明亲情和利益冲突之间的关系。我们凭自己的生活体验深知，亲情在很多时候是脆弱的，在利益的驱使之下，亲情远远不足以化解由利益导致的矛盾冲突。当然，兄弟相争，并非完全没有是非曲直，并非完全没有正义、真理的存在。比如，郑庄公与共叔段的权位之争，按传统观念，
长子是王位天然的继承者，是天理，不容有违背。这样郑庄公就代表了合理的、正当的一方，而共叔段夺取王位的图谋，便是不合理的、不正当的。代表合理的、正义的一方，往往充满正气，可以慷慨陈词，鸣鼓公之，可以稳坐如山，居高临下，所以郑庄公才可以自豪地以先知的口吻说：“多行不义必自毙。”双引号。抛开这个故事不论，上句点多行不义必自毙也算是一条普遍真理，正如得道多助，失道寡助一样。几乎可以说，古往今来，凡是作恶的人、搞阴谋诡计的人、违法乱纪的人，都没有好下场，最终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但是，如果坐着等待结果的到来，等待作恶者自毙，显然是愚蠢的，无异于自己坐以待毙，很可能让作恶者占尽了风光好处。我们要相信毛主席说过的，凡是反动的东西，你不打它就不利。扫帚不到，灰尘照例不会自己跑掉。所以，与其坐以待毙，不如起而对抗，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这么说来，以恶抗恶，以暴力抗恶，以阴谋诡计对阴谋诡计，在一定范围内便是合理的事。真理、道义总得以某种方式来加以捍卫，对真理、道义的信念，总不能替代实际有效的行动。就好比强盗闯进我们家里，是不可能凭借善良的愿望和对正义的信念来阻止强盗的抢劫的。唯有拿起武器，同强盗搏斗，把强盗赶出家门去，才是用行动来维护自己的信念，因而真理、正义才可能得到证明，得到捍卫。儒家传统一直是主张知行合一、言行一致的。在内心承认的真理，在思想和言论中确信原则，必须用实际行动来加以体现，让真理、原则变成行动的指南。如果能做到这样，不义、恶行、阴谋等等，就既不是可怕的猛兽，也不是不可战胜和征服的。关键不在对方，而在自己是否能挺身而出，以及如何挺身而出，从而让东风压倒西风。石阙见宠周玉，为庄公娶于其东宫得臣之妹，曰庄姜，美而无子，为人所为妇，硕人也。又娶于臣，曰厉归，武生孝伯，早死。其弟代归，生桓公，庄姜以为己子。公于周玉，避人之余也，有宠而好兵，攻弗进。庄姜恶之。石阙见曰：臣闻爱子，教之以义方，弗纳于邪？骄、奢、淫、逸、食，所自邪也。四者之来，宠禄过也。将立周玉，乃定之矣。若犹未也，皆之为祸。11。夫宠而不骄，骄而能降。12。降而不悍，悍而能枕者。14。先矣。且夫见房贵，少陵长，远兼亲，新兼旧，小家大，淫破义，所谓六逆也。君义、臣行、父慈、子孝、兄爱、弟敬，所谓六顺也。去顺孝逆，所以速祸也。15。君仁者，16。将祸事物去，而速之，吾乃不可乎及，弗听。其子后与周玉游，进之，不可。桓公立，乃老。18。以上引公3年。注释：一、初、当初、从前。故事开头时用语。2. 郑武公，春秋时诸侯国郑国，在今河南新郑，国君，姓姬，名觉图，武为谥号。申，诸侯国名，在今河南南阳，姜姓。3. 武姜，武是郑武公谥号，姜是娘家姓。4. 庄公，即郑庄公。共、歌、叔段，共是国名，叔为兄弟排行居后，段是名。5. 生，逆生，倒生，极难产。6. 恶，不喜欢。7. 疾，坎，多次屡次。8. 至，郑国一名，在今河南荥阳县虎牢关。9. 演义，显要地成义。
10国古蜀东国国君。11佗同他为命，为命是从地省略。12荆郑国一名，在今河南荥阳县东南。13季祠仲郑国大夫，字卒。14治古时建筑计量单位，长3丈，高1丈。15参同3国国都。16堪经受得起。17焉哪里辟同毕。18何晏之友，有何晏，晏满族。译文：魏庄公娶了齐国太子得臣的妹妹为妻，名叫庄姜。庄姜长得很美，但没有生孩子，魏国人给她做了一首诗叫硕人。后来魏庄公又娶了一个陈国女子，名叫厉归。厉归生下孝伯，孝伯早死，厉仍随嫁的妹妹戴归生了魏桓公。庄姜把贵公当作自己的儿子对待。公子周瑜是庄公宠妾的儿子，受到庄公宠爱，喜好武士，庄公子家禁止。庄姜则讨厌周瑜。大夫时却劝庄公说：“我听说疼爱孩子应当用正道去教导他，不能使他走上邪路。骄横、奢侈、淫乱、放纵是导致邪恶的原因。这4种恶习的产生，是给他的宠爱和俸禄过了头。如果想立周瑜为太子，就确定下来；如果定不下来，就会酿成祸乱。受宠而不骄横，骄横而能安于下位，地位在下而不怨恨，怨恨而能克制的人是很少的。况且低贱妨害高贵，年轻欺凌年长，疏远离间亲近，新人离间旧人，弱小压迫强大，淫乱破坏道义，这是6件背离道理的事。国君仁义，臣下公行，为父慈爱，为子孝顺，为兄爱护，为弟恭敬，这是6件顺理的事。背离顺理的事而效法为理的事，这就是很快会招致祸害的原因。作为统治民众的君主，应当尽力除掉祸害，而现在却加速祸害的到来，这大概是不行的吧。魏庄公不听劝告，石阙的儿子石厚与周瑜交往，石阙禁止，但禁止不住。到魏桓公当国君时，石阙就告老退休了。齐桓公伐楚4年春，齐侯以诸侯之师亲蔡，蔡溃，遂伐楚。楚子时与师言日：2君处北海，寡人处南海。3为是风马牛不相及也。4不于君之社无地也。5何故？管仲对曰：袭赵康公命我先君大功曰。6上句点5后9伯。7女时争之。8以家抚周氏。自我先君吕。9东至于海，西至于河，南至于穆陵，北至于吴利。而共包茅不入。11王既不共。12吾以缩酒。13寡人是争。14昭王南征而不复，寡人是问。15对曰：共之不入，寡君之罪也，敢不共给。昭王不复，君其问诸水滨。诗进，次于行。16下楚子使屈完如师。17师退，次于赵陵。18齐侯陈诸侯之师，与屈完成而观之。齐侯曰：岂不古是为先君之好事迹。19与不古同号，如何？对曰：君会剿服于必义之社稷。20入收寡君。21寡君之愿也。齐侯曰：以此重战。22谁能御之？以此攻城，何城不克？对曰：君若以德虽诸侯。23准敢不服。君若以利，楚国方城以为城。24汉水以为池，虽重，无所用之。双引号。屈完及诸侯盟。25注释1诸侯之师，指参与侵蔡的鲁、宋、陈、魏、郑、许、曹等诸侯国的军队。蔡诸侯国名，姬姓，在今河南上蔡、新蔡一带。蔡诸侯国名，姬姓，在今河南上蔡、新蔡一带。2楚子，指楚成王。3北海、南海，泛指北方，
南方边远的地方，不时指大海。4. 为是，因此，风公处和母处在发情期相互追逐引诱。这句话的意思是说，由于相距遥远，虽有引诱，也互不相干。5. 不虞不料，没有想到。涉淌水而过，这里的意思是进入，委婉地指入侵。6. 赵杀康公，赵公爽，西周成王时的太保，康是谥号。先君，已故的君主，大公、太公指姜尚，他是齐国的开国君主。7. 武侯、公、侯、伯、子、南吴等爵位的诸侯。九伯，九州的长官。武侯、九伯泛指各国诸侯。8. 时征之，可以征伐他们。9. 旅，践踏，这里指齐国可以征伐的范围。10. 海，指渤海和黄海。河，黄河。木陵，地名，在今湖北麻城北的木陵山。大荔，地名，在今河北龙庐。11. 贡，贡物，包，果树，毛，茎毛，入，进贡。12. 贡，同，供，供给。13. 缩酒，慎虑酒渣。14. 寡人，古代君主自称是争取这种贡物。15. 昭王，周成王的孙子周昭王。问，责问。16. 次，军队临时驻扎。行，客，楚国地名。17. 屈完，楚国大夫。如，到，去。师，军队。18. 赵沙陵，楚国地名，在今河南兖城东。19. 不古不善，诸侯自己的谦称。20. 惠，恩惠，这里做表示敬意的词。矫，急，求，必义，对自己国家的谦称。21. 入，屈入，这里做表示敬意的词。22. 众，指诸侯的军队。23. 睢，安抚。24. 方城，指楚国北境的大别山，铜帛山一带山。25. 盟，订立盟约。译文：鲁僖公4年的春天，齐桓公率领诸侯国的军队攻打蔡国。蔡国溃败，接着又去攻打楚国。楚成王派使节到齐军，对齐桓公说：您住在北方，我住在南方，因此牛马发情相逐，也倒不了双方的疆土。没想到您进入了我们的国土，这是什么缘故？管仲回答说：从前赵康公命令我们先君大公说，上去点5等诸侯和9州长官，你都有权征讨他们，从而共同辅佐周王室。赵康公还给了我们先君征讨的范围，东到海边，西到黄河，南到木陵，北到吴利。你们应当进贡的包毛没有交纳，周公室的祭祀供不上，没有用来慎虑酒渣的东西，我特来征收贡物。周昭王南巡没有返回，我特来查问这件事。楚国使臣回答说：贡品没有交纳，是我们国君的过错，我们怎么敢不供给呢？周昭公南巡没有返回，还是请您到水边去问意见吧。于是齐军继续前进，临时驻扎在行。这年夏天，楚成王派使臣屈完到齐军中去交涉，齐军后撤，临时驻扎在赵陵。齐桓公让诸侯国的军队摆开阵势，与屈完同乘一辆战车观看军容。齐桓公说：诸侯们难道是为我而来吗？他们不过是为了继承我们先君的友好关系罢了。你们也同我们建立友好关系，怎么样？屈完回答说：承蒙您会邻敝国，并为我们的国家求福，忍辱接纳我们国君，这正是我们国君的心愿。齐桓公说：我率领这些诸侯军队作战，谁能够抵挡他们？我让这些军队攻打城池，什么样的城攻不下？屈完回答说：上句点，如果您用人得来安抚诸侯，哪个敢不顺服？如果您用武力的话，那么楚国就把方城山当作城墙，把汉水当作护城河，您的兵马虽然众多，恐怕也没有用处。双引号。后来屈完代表楚国与诸侯国订立了盟约。读解：据说春秋无义战，这意思是说春秋是一个诸侯军阀混战的时代，
大家都是为了实际的利益，攻城略地、抢夺财富之类而打仗。大国凭借实力抢夺、吞并小国，弱肉强食，没有谁是为了真理、正义而战。这种说法也许过于夸张，但其桓公伐楚似乎证明了战争的不合道义。其桓公寻找的借口一望而知是站不住脚的，无法掩盖住是强凌弱的本来面目，继而赤裸裸地以武力相威胁。这一典型事例足以让人相信那时大多数战争的非正义性质，相信强者为王的竞争逻辑。不过，这场战争之所以载入史册，引起人们的兴趣，并不是谁是谁非，谁代表正义和非正义的问题，而是在一个无法无天、凭强力攫取利益的时代之中，弱者如何凭借智慧保护自己的技巧，以及在强大的武力面前不甘称臣的精神。内在的智慧，通过巧妙的外交辞令表达出来，不费一兵一卒，以智慧的力量使敌手心理上先行崩溃，从而达到保存自己的目的。即使是撇开利益之争一类背景，但是那些外交辞令本身，也足以让人赞赏和惊叹不已。一来一往，针锋相对，表面显得谦恭、温和、礼让，言辞又让人听起来不刺耳，而内在的凛然正气，却透过温和的表面使放手胆战心惊。可以说，咱们的祖先在这方面发展出了一整套曾在世界上无人可比拟的智谋，使他们在战争艺术和战争谋歌方面处于世界上的领先地位，至今仍让我们向往不已。智谋本身是中性的，是一种手段和技巧，可以用于各种目的和各种场合。弱者可以凭借它来保护自己，强者可以凭借它来巧取豪夺，阴谋家也可以凭借它来达到自己不可告人的目的。实际上，我们也看到了不少把智谋用于各种目的和场合的实例，从宫廷政变到坑蒙拐骗，从高层次到低层次，应有尽有。由此让我们想到，咱们国人热心并擅长于人与人之间的争斗，凡是有人群的地方就有争斗。我们把自己的聪明才智过多地用在了人与人之间的争斗之上，而不是用在征服自然、改造自然、为更多的人造福之上。这是否同我们的谋略自古以来就特别发达有关系呢？子产不毁乡校，郑人游于乡校，以论执政。然民谓子产曰：“毁乡校，何如？”子产曰：“何为？夫人朝夕退而游焉，以义执政之善否？其所善者，无则行之；其所恶者，无则改之。是无失也。若之，何毁之？”我闻忠善以损怨，不闻作威以防怨。6. 岂不惧止？7. 然由防川。8. 大决所犯，伤人必多，无不克救也，不如小决使道。9. 不如无闻而要之也。10. 然民曰：灭也。今而后知无子之信可是也。11. 小人实不才。12. 若果行此，其正国时赖之，岂为2、3臣。13. 双引号。仲尼闻是语也，曰：14. 以是观之，人谓子产不仁，无不信也。双引号。注释：乡校，古时乡间的公共场所，既是学校，又是乡人聚会议事的地方。执政，正是。然明，郑国大夫戎灭，然明是他的字。退，工作完毕后回来。忠善，尽力做善事。损，减少。6. 作威，摆出威风。7. 拒，诛，很快，迅速。8. 防，堵塞。川，河流。9. 道，同，导，疏通，引导。10. 药之，以之为药，用它做治病的药。11. 信，确实，的确，可是，可以成事。12. 小人，自己的谦称。不才，没有才能。13. 2、3，这些，这几位。14. 仲尼，孔子的字。孔子当时只有10岁，这话是后来加上的。译文：郑国人到乡校休闲聚会，议论执政者施政措施的好坏。郑国大夫然明。
对子产说，把乡校毁了，怎么样？子产说，为什么毁掉？人们早晚干完活儿回来到这里聚一下，议论一下施政措施的好坏。他们喜欢的，我们就推行；他们讨厌的，我们就改正。这是我们的老师，为什么要毁掉他呢？我听说尽力做好事以减少怨恨，没听说过依权仗势来防止怨恨。难道很快制止这些议论不容易吗？然而那样做就像堵塞河流一样，河水大决口造成的损害，伤害的人必然很多，我是挽救不了的，不如开个小口导流，不如我们听取这些议论后把它当作治病的良药。然明说，我从现在起才知道您确实可以成大事。小人确实没有才能，如果真的这样做，恐怕郑国真的就有了依靠，岂止是有利于我们这些臣子。双引号。孔子听到了这番话后说，照这些话看来，人们说子产不仁，北打下如孤。曹刿论战。左传。作者小传，左传，传说是春秋末鲁国史官左丘明所作。但对这书作者历来有争议。一般认为这部著作是战国初期的一位历史学家、散文家的作品。书名原为《左氏春秋》，后人把它配合《春秋》作为解经之作，称为《春秋左氏传》，简称左传。作者写这部书的目的，并不全是为解经而作，而是从历史家的角度，采取《春秋》的大纲，再参考当时的许多史籍而写成的。因此，左传大大丰富了《春秋》的内容。有些内容与《春秋》的记载是一致的，有些则与《春秋》不一致，并比《春秋》多写了13年。左传是一部编年体史书，保存了我国自西元前722年以下200多年的许多史料，比较详细而完整地反映了春秋时期列国之文政治、军事、外交以及经济、文化等方面的一些情况。左传是研究我国古代社会很有价值的历史文献。它的文学价值很高，即善于用简洁的语言写出纷繁复杂的历史事件，特别善于描写战争，也善于刻画人物的细微动作和心理活动，对后代散文的发展有很大影响。题解：鲁庄公10年，西元前684年，齐桓公借口鲁国曾经帮助过同自己争做国君的公子纠，出兵进攻鲁国。当时齐强鲁弱，鲁国处于防御地位。本文记述曹刿向鲁庄公献策，终于在长勺之战中，使弱小的鲁国击败了强大的齐国的进攻，反映了曹刿的政治远见和卓越的军事才能。本文意在表现曹刿的远谋，故仅仅围绕论战来选取材料。第一段通过曹刿与鲁庄公的对话，强调人心向背是取决于战争胜负的首要条件，突出了曹刿取信于民的战略思想。第二段简述曹刿指挥鲁军进行反攻、追击和最后取得胜利的过程，显示曹刿的军事指挥才能，为下文分析取胜原因做伏笔。第三段论述取胜的原因，突出曹刿善于抓住战机、谨慎而又果断的战术思想。全文叙事清楚，详略得当，人物对话准确生动，要言不凡，是左传中脍炙人口的名篇。原文：10年春，1齐师伐我，2攻江战，3曹刿请见，4其乡人曰：肉食者谋之，又何奸焉？5刿曰：肉食者鄙，未能远谋，乃入见。问何以战？6公曰：衣食所安。7夫敢专也。8必以分人。9对曰：小惠未变。10民服从也。公曰：牺牲玉帛，夫敢加也，必以信。11对曰：小信未服。12神服服也。13公曰：小大之欲，虽不能察，必以情。14对曰：忠之属也，可以一战。战则请从。双引号。公与之成，战于长勺。15
公将鼓之。16贵曰未可。其人三鼓，贵曰可以。其师败击，公将持之。17贵曰未可。下视其辙。18登视而望之。19曰可以。遂逐其师。既克，公问其故，对曰：夫战，勇气也。一鼓作气，再而衰，三而竭，彼竭我盈。20故克之。夫大国难测也，具有福焉。吾视其辙乱，望其其米，故逐之。双引号。选自13经注书本左传。译文：鲁庄公10年的春天，齐国的军队攻打鲁国，鲁庄公准备迎战。曹刿请求觐见，他的同乡对他说：大关门自会谋划这件事的，你又何必参与其间呢？曹刿说：大关门目光短浅，不能深谋远虑。于是入宫觐见鲁庄公。曹刿问鲁庄公：您凭什么条件同齐国打仗？庄公说：衣食这类用来养生的东西，我不敢独自亨用，一定把它分给别人。曹刿回答说：这是小恩小惠，不能骗及百姓，百姓是不会跟从您的。庄公说：祭祀用的牛羊、玉帛之类，我不敢虚报，一定对神诚实。曹刿回答说：这是小信用，还不能使神信任您，神是不会保佑您的。庄公说：对于大大小小的诉讼案件，我虽不能一一明察，一定诚心诚意来处理。曹刿回答说：这是忠于职守的一种表现，可以凭这个条件打一仗。作战时请让我跟从您去。鲁庄公和曹刿同乘一辆战车，在长勺和齐军作战。一开始，鲁庄公就要击鼓进军。曹刿说：还不行。齐军击鼓3次后，曹刿说：可以击鼓进军了。齐军被打得大败，鲁庄公就要下令驱车追击齐军。曹刿说：还不行。曹刿下车看了看地上齐军战车斩过的痕迹，又登上车前的横木远望齐军撤退的情况，说：可以追击了。于是追击齐军。战胜以后，鲁庄公问取胜的原因。曹刿回答说：打仗是靠勇气的，第一次击昆鼓，能够振作士兵的勇气；第二次击鼓，士兵的勇气就减弱了；第3次击鼓后，士兵的勇气就消耗完了。他们的勇气已经完了，我们的勇气正旺盛，所以战胜了他们。但大国难以捉摸，恐怕有埋伏。我看到他们战车的车轮痕迹很乱，望见他们的军旗也已经倒下了，所以下令追击他们。双引号。陈必祥。注释：10年，鲁庄公10年，西元前684年。2齐师，齐国的军队。齐在今山东省中部，我指鲁国。鲁在今山东西南部。左传，传为鲁国史官而作，故称鲁国为我。3公，鲁庄公。4曹刿，姬衣刿，鲁国人。5肉食者，吃肉的人，指居高位得厚禄的人。监，即安见，参与。6何以战，即以何战，凭什么作战。7衣食所安，衣食这类养生的东西。8专，独自亨有。9人，这里指一些臣子。10变，同变，遍及普遍。11牺牲玉帛，古代祭祀用的祭品。牺牲指猪、牛、羊等。玉帛，玉石、丝织品。加虚夸，这里是说以少报多。12福，富福，诚信感人。13福，做动词，赐福、保佑。14玉，诉讼案件。15长勺，鲁国地名，在今山东曲阜县北。16鼓，做动词，击鼓进军。17驰，驱车追赶。18折，磁折，车轮滚过地面留下的痕迹。19是，古代车厢前边的横木，供乘车人扶手用。20盈，充沛旺盛。公之旗舰驾到。左传。题解：西公5年，西元前655，
晋国向虞国借道攻打虢国，是要趁虞国的不备而一举两得，即先吃掉虢国，再消灭虞国。具有远见卓识的虞国大夫公之奇早就看清了晋国的野心。他力荐虞公，有力地驳斥了虞公对宗族关系和神权的迷信，指出存亡在人不在神，应该实行德政，民不和则神不享。可是虞公不听，最终落得了被活捉的可悲下场。文章开头只用晋侯父驾到虞以伐国一句点明事件的起因及背景，接着便通过人物对话来揭示主题。语言简洁有力，多用比喻句和反问句，如用辅车相依，唇亡齿寒，比喻于晋的利害关系，十分贴切生动，很有说服力。原文：晋侯父驾到虞以伐国。一、公之其谏曰：国，虞之表也。二、国亡，虞必从之。进不可起。三、寇不可万。四、义之未甚，其可在乎？五、晏所谓上句点辅车相依，唇亡齿寒者。六、其余国之谓也。双引号。公曰：晋，无宗也。七、岂害我哉？对曰：大伯，虞众，大王之招也。八、大伯不从，是以不嗣。九、国众，国属，王祭之墓也。十、为文王轻视，勋在王室，藏于蒙府。11、将国事灭。12、何爱于虞？且虞能亲于桓，庄乎其爱之也。13、桓、庄之族何罪，而以为禄，不为逼乎？14、亲以宠逼，由上害之，况以国乎？15、公曰：吾享祀丰节，神必惧我。16、对曰：臣闻之，鬼神非人时亲，唯德是一。17、故周书曰：上句点皇天无亲，唯德是辅。18、又曰：上句点属稷非心，民德为心。19、又曰：上句点民不义物，唯德心物。20、如是，则非德民不和，神不祥矣。神所逢一。21、将在得矣。若进取于而民得以见心相，神其兔之乎？22、夫听，许进使。公之其以其足行。23、曰：虞不腊矣。24、在此行也，进不更举矣。25、冬12月丙子朔。26、晋灭国，国公丑奔京师。27、师还，管于28，遂袭于，灭之。执于公及其大夫景伯，从应其目击。29、而修于嗣，且归其职贡于王，故书曰：晋人执于公。30、罪于言义也。选自13经注书本左传。译文：晋侯又向虞国借路去攻打虢国。公之奇劝阻虞公说：虢国是虞国的为，虢国灭亡了，虞国也一定跟着灭亡。晋国的这种贪心不能让他开个头。这支侵略别人的军队不可轻视，一次借路已经过分了，怎么可以有第二次呢？俗话说，上句点面颊和牙床骨互相依着，嘴唇没了，牙齿就会寒冷，就如同虞国两国互相依存的关系啊。双引号。虞公说：晋国与我国同宗，难道会加害我们吗？公之奇回答说：泰伯、虞重视大王的长子和次子，泰伯不听从父命，因此不让他继承王位。国仲、国叔都是王继的第二代，是文王的执掌国政的大臣，在王室中有功劳，因公受封的典册还藏在蒙府中。现在国都要灭掉，对虞国还爱什么呢？再说晋献公爱虞，能比桓庄之族更亲密吗？桓、庄这两个家族有什么罪过？可晋献公把他们杀害了，还不是因为近亲对自己有威胁才这样做的吗？近亲的势力威胁到自己，还要加害于他们，更何况对一个国家呢？双引号。虞公说：我的祭品丰盛清洁，神必然保佑我。公子奇回答说：我听说
鬼神不是随便亲近某人的，而是依从有德行的人。所以周书礼说上句点上天对于人没有亲疏不同，只是有德的人上天才保佑他。又说上句点属既不算芳香，只有美德才芳香。又说上句点人们拿来祭祀的东西都是相同的，但是只有有德行的人的祭品才是真正的祭品。如此看来，没有德行，百姓就不和，神灵也就不享用了。神灵所凭依的就在于德行了。如果晋国消灭虞国，崇尚德行，以芳香的祭品奉献给神灵，神灵难道会吐出来吗？双引号。虞公不听从公之奇的劝阻，答应了晋国使者借路的要求。公之奇带着全族的人离开了虞国。他说，虞国的灭亡不要等到岁终祭祀的时候了。晋国只需这一次行动，不必再出兵了。双引号。冬天12月初一那天，晋灭掉国公丑逃到东周的都城。晋军回师途中安营驻扎在虞国，趁机突然发动进攻，灭掉了虞国，捉住了虞公和他的大夫景伯，把景伯作为其目击的陪嫁随从。然而仍继续祭祀虞国的祖先，并且把虞国的贡物仍归于周天子。所以春秋中记载说，晋国人捉住了虞公。这是归罪于虞公，并且说事情进行得很容易。陈必祥注释：一、晋国名，在今山西省翼城县东。晋侯晋献公，父驾到，右借路。西公2年，晋曾向虞借道伐国，今又借道，故用父。虞国名姬姓。周文王封虞古公胆父之子于仲后代的侯国，在今山西省平陆县东北。古国国名姬姓。周文王封其弟仲于今陕西宝鸡东，号西国，后为秦所灭。本文所说的是北国，北国是国仲的别支，在今山西平陆。虞在晋南，国在于南。二表外表，这里指屏障、樊篱。三启发，这里指启发晋的贪心。四寇，凡兵作乱于内为乱，于外为寇。万完即完，这里是轻视万乎的意思。五其反结语气词，难道。六府面颊，车牙床骨。七宗同姓同一宗族。晋、虞、国都是姬姓的诸侯国，都同一祖先。八大塔伊伯虞仲，周始祖大王的长子和次子。昭古代宗庙制度，始祖的神位居中，其下则左昭右穆。昭位之子在穆位，穆位之子在昭位。昭穆相承，所以又说昭生穆，穆生昭。大伯、虞仲、王继俱为大王之子，都是大王之昭。九不从，指不从父命。四继承王位。大伯知道大王要传位给他的小弟弟王继，便和虞仲一起出走。公子奇认为大伯没继承王位是不从父命的结果。十国仲，国属，国的开国祖，王继的次子和三子，文王的弟弟。王继于周为昭，昭生穆，故国仲，国属为王继之穆。11卿士，执掌国政的大臣。蒙府，主持蒙氏典册的公府。12将国事灭，将灭国。将异同要是复指提前的宾语国。13桓庄，桓属与庄伯，这里指桓庄之族。庄伯是桓叔之子，桓叔是献公的曾祖，庄伯是献公的祖父。晋献公曾尽杀桓叔、庄伯的后代。岂能，哪里能？之止于。14桓庄之族何罪，而以为禄。庄公25年，晋献公尽诛同族群公子。以为禄，把他们当作杀戮的对象。为因为逼比必通逼，这里有威胁的意思。15亲，指献公与桓庄之族的协同关系。宠，在尊位，指桓庄之族的高位。况以国乎？此句呈上文，因此省略了以国下的逼字。
16享祀祭祀。节吉同节。据我依从我及保佑我。17时同是复指提前的宾语。18黄大辅辅佐，这里指保佑。所引周书以王义，这两句引见为古文，尚书夏同。19黍黄年米季是季不年的黍子，黍季这里泛指五谷。辛克辛浓郁的香气。20异物改变祭品。异句中语气词。21逢同平。22明德使得名。辛香指属祭。其语气词加强反问。兔指不识所记之物。23以介词表律领。以其足行指律领全族离开于。24腊岁中祭祀，这里用作动词，指举行腊祭。25此句以下有删节。26丙子，12月初一正逢干支的丙子。朔每月初一日。27丑国公名。京师东周都城，今河南洛阳。28馆为宾客门社的住处。这里用作动词，驻扎的意思。29应驻应陪嫁的奴隶。秦穆姬进献宫女，嫁秦穆公。30书指春秋经文。子虞论战。左传。题解：西元前638年，宋、楚两国为争夺中原霸权，在洪水边发生战争。当时郑国亲近楚国，宋襄公为了削弱楚国，出兵攻打郑国。楚国出兵攻宋救郑，就爆发了这次战争。当时的形势是楚强宋弱。战争开始时，形势对宋军有利，可宋襄公死抱住所谓君子不乘人之危的迂腐教条不放，拒绝接受子虞的正确意见，以致贻误战机，惨遭失败。子虞的观点和宋襄公的迂直形成鲜明对比。子虞，宋襄公同父异母兄穆仪的字。他主张抓住战机，攻其不备，先发制人，彻底消灭敌人的有生力量，这样才能夺取战争的胜利。文章前半部分叙述战争经过及宋襄公惨败的结局，后半部分写子虞驳斥宋襄公的迂腐论调。总的先说君位之战，后分驳不以阻碍，不鼓不成列，再驳不擒二毛，不重伤，最后指出正确的做法。寥寥数语，正面反面的议论都说得十分透辟。原文：宋公及楚人战于洪。1宋人既成列，楚人谓既济。2司马曰：3彼众我寡，及其谓既济也，请及之。公曰：不可。既济而未成列，又以告。公曰：未可。既陈而后及之。4宋失败击。公伤谷。5门关兼焉。6国人皆救公。公曰：君子不重伤。7不擒二毛。8鼓之为君也，不以阻碍也。寡人虽亡国之余。9不鼓不成列。10双引号。子虞曰：君位之战，情敌之人。11爱而不列。12天赞我也。13阻而鼓之，不亦可乎？有惧焉，且今之情者，皆我敌也。虽及虎狗。14或则取之，何有于二毛。15明耻教战，求杀敌也。伤未及死，如何勿重？若爱重伤，则如勿伤；爱其二毛，则如服焉。16三军以利用也。17筋骨以生气也。18利而用之，阻碍可也；生胜制之，骨可也。19双引号。选自《13经注书本》左传。译文：宋襄公与楚军在洪水作战，宋军已摆好了阵势，楚军还没有全部渡过洪水。担任司马的子虞对宋襄公说：对方人多而我们人少，趁着他们还没有全部渡过洪水，请您下令进攻他们。宋襄公说：不行。楚国的军队已经全部渡过洪水，还没有摆好阵势。子虞又建议宋襄公下令进攻。宋襄公还是回答说：不行。
等楚军摆好了阵势以后，宋军才去进攻楚军，结果宋军大败。宋襄公大腿受了伤，他的护卫官也被杀死了。宋国人都责备宋襄公。宋襄公说，有道德的人在战斗中，只要敌人已经负伤，就不再去杀伤他，也不俘虏头发斑白的敌人。古时候指挥战斗是不凭借地势险要的。我虽然是已经亡了国的商朝的后代，却不去进攻没有摆好阵势的敌人。双引号。子瑜说，您不懂得作战的道理。强大的敌人因地形不利而没有摆好阵势，那是老天父帮助我们。敌人在地形上受困而向他们发动进攻，不也可以吗？还怕不能取胜？当前的具有很强战斗力的人，都是我们的敌人。即使是年纪很老的，能抓得到就该俘虏他。对于头发花白的人，又有什么值得怜惜的呢？使士兵明什么是耻辱，来鼓舞斗志，奋勇作战，为的是消灭敌人。敌人受了伤，还没有死，为什么不能再去杀伤他们呢？不忍心再去杀伤他们，就等于没有杀伤他们。怜悯年纪老的敌人，就等于屈服于敌人。军队凭着有力的战机来进行战斗，鸣金击鼓是用来助长声势、鼓舞士气的。既然军队作战要抓住有力的战机，那么敌人处于困境时，正好可以利用。既然声势壮大，充分鼓舞起士兵斗志，那么攻击未成列的敌人，当然是可以的。双引号。陈必祥。注释。一、宋公，宋襄公，名资父，洪水，在今河南省浙、磁浙城县西。二、季，晋，度过。三、司马，统帅军队的高级长官，辞职子瑜。四、陈，同，镇，这里做动词，即摆好阵势。五、骨，大腿。六、门官，国君的卫士。七、仲，乔从，再次。八、秦，通，秦。二毛，头发斑白的人。九、寡人，国君自称。亡国于亡国者的后代。宋襄公是商朝的后代，商亡于周。十、鼓，击鼓，进军。11、秦，砍住秦敌，强敌。秦，强而有力。12、爱，这里做动词，处在险隘之地。13、赞，助。14、胡，古狗，很老的人。15、和有于二毛，即与二毛有和，爱。16、服，向敌人屈服。17、三军坤，春秋时诸侯大国有三军，即上军、中军、下军。这里泛指军队。用，施用，这里指作战。18、金鼓，古时作战，击鼓进兵，鸣金收兵。金属响器，生气，振作士气。19、前谗，不整齐，此指不成阵势的军队。烛之武退秦师。左传。题解，本篇见于左传，西公30年，前630。在西公28年发生的城濮，在今河南陈留县之战中，晋文公战胜楚国，建立了霸业。西公29年，晋、周、鲁、宋、齐、陈、蔡、秦在翟泉，在今河南洛阳会盟，晋国在会上谋伐郑。西公30年，晋国和秦国合兵为郑。为郑对秦国没有什么好处，郑国大夫烛之武看到这点，所以向秦穆公说明利害关系，劝秦穆公退兵。然郑、秦结盟，让秦国在郑国驻军，秦穆公因此退兵，晋文公也只得撤退，一场战争被瓦解了。本篇以对话注明。有郑文公与烛之武的对话，有烛之武与秦穆公的对话。烛之武对郑文公的话里有话，对秦穆公说的话，完全看到了秦、晋间的矛盾，看到为郑对秦、晋的利害关系，所以能打动秦穆公。最后携子犯请及秦军，晋文公不同意，这里预伏后来的秦晋尧之战。原文。9月甲午，1、晋侯秦伯为郑；2、以其无礼于晋，
3. 且二于楚也。4. 晋军韩陵。5. 秦军晋南。6. 荔枝胡言于郑伯曰：“7. 国危矣。若使烛之武见秦军，师必退。公从之。子曰：“臣之壮也，犹不如人。今老矣，无能为也已。”公曰：“吾不能早用子，今急而求子，是寡人之过也。然郑王，子亦有不利焉。许之。”夜坠而出，见秦伯曰：“秦晋为政，政既之亡矣。若王政而有益于君，敢以凡执事。8. 越国夷彼远。9. 君知其难也，焉用王政以培邻。10. 邻之后，君之宝也。若舍政以为东道主。11. 行者之往来。12. 共其乏困。13. 君亦无所害。且君常为晋君赐矣，许君交瑕。14. 朝祭而细设板焉，君之所知也。夫晋燕之有。15. 冀东风正。16. 又欲四其西风，若不缺秦。17. 将燕取之。缺秦以利晋，为君图之。双引号。秦伯说。18. 与郑人盟，食其子，冯孙、杨孙数之。19. 乃孩。子犯请及之。20. 公曰：“不可。为夫人之力不及此。21. 因人之力而避之。22. 不仁，失其所与。23. 不知，以乱一整。不武。24. 无其孩也，必去之。”选自《13经注书本》左传。译文。9月甲午日，晋侯和秦伯合兵围困郑国。因为郑伯曾经对待晋侯没有礼貌，并且怀有二心，亲近楚国。晋国军队驻扎在韩陵，秦国军队驻扎在泗水南面。荔枝胡对郑伯说：“国势危急了，倘派烛之武去见秦军，秦兵一定退去。”郑伯听从了他的话。烛之武推辞道：“我的壮年还不及人，现在老了，不能做什么了。”郑伯说：“我不能及早重用您，现在碰到急难来求您，这是我的过错。然而郑国灭亡了，对您也有不利。”烛之武答应去。